好吧，今天难得定期啊，来多喝点，多喝点，来来来，再喝完那杯还有四杯，哟，这么多人啊，我来是不是影响你们气氛了？总统，你怎么找到这儿的？你看老公找不着你，这就是你老公吧？不影响。指挥，好啊，难得你老总给这么给面。来，把酒都满上，娃娃也倒一杯，大家酒点。我女人喝不了酒，我去吧。好久了，怎么称呼你？无名之辈，不足挂齿。挺狂啊！你知道谁吗？今天我们的领域太平了，你东哥。哦，东哥是吧？听都没听。都是除了心开心的，给点面子。你的面子值几个钱？我兄弟除了许哥开心，让着点。来，我敬你一杯。都是第一次做人啊，我凭什么让着？我老大在外面玩这么久，从来还没有人敢这么跟他说。太平路这一块，谁不想认识我老大？是啊，认识你老大不知是福是祸，啥忙帮不上，还总得给他面子。兄弟，嘴真臭，我喜欢这媳妇儿。来，我看，等等，要喝就喝得尽兴。来，我吃了。
就可以走。对呀、啊。妆都花了，对他也没什么兴趣。手机、钥匙，别打。想走吗？最好今天别让我出去。下午。你吓唬我？我没吓唬你，那就是威胁了。你敢威胁我是吗？你可以试试。我王东最恨别人威胁，在太平路今天你能威胁到我，那在座每一个人都可以威胁到我。你有点喝多了，不太清醒，真把自己当大了。把鞋给我舔干净，而且要跪下给我舔，我就放你走。老大，玩归玩，闹归闹，玩大了对谁都不好，搞急了你不行。你是老大，我是老大。你是，以后跟我说话过不过？想让我听你的，等你当老大再说。试试吧，听清楚了没有？听进去了没有？行，没什么，我觉得很有意思。明明是垃圾，装什么文化？说谁是垃圾？再说一遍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不是说你是垃圾，我是说屋里在座的各位都是垃圾。我心里有背了你。俗话好道，放不清你好好跟我说话。兄弟，你记住，今天是老大，你不可能永远是老大。既然都是碎话，给你个面子，和舔干净。我就让你走，不怕你的女人到时候会出事啊。跪下。